邁向多元，共創繁榮。2025年係第6屆特區政府開局之年，經財團隊切實遵照行政長官施政總體方針，秉持務實篤行、創新突破、統籌有序嘅作風，推進各項工作，推動1+4經濟適度多元發展，持續優化社區營商環境，全力保障居民優先就業，更以澳門獨特優勢暢通內聯外通之路，為國家高水平對外開放注入澳門動能，促進就業，支持企業發展。穩就業係今屆政府嘅一項重點工作。行政長官喺今年5月批示設立促進就業協調工作組，由經濟財政司司長擔任組長，建立從頂層協調到精準服務嘅就業促進機制，加強統籌協調跨部門資源，全面推動本地居民就業保障工作。工作組透過大型招聘會、專場配對會、就業加培訓專項計劃、本地及內地實習，試行公共部門保安及清潔服務嘅本地僱員比例建議指標，精準地促進本澳居民就業，並構建綜合職業培訓平台，進一步整合社會各界培訓資源，多形式培養複合型人才，穩步推進各項優化營商措施，從線上流量賦能、線下體驗升級，到品牌培育深耕、出海渠道拓展，再到數字化轉型支援、融資難題破解、創業就業支援、多元活動搭台，形成系統化扶持體系，全面優化營商環境、產業體質，增強經濟活力。特區政府正着力構建符合實際且可持續發展嘅產業結構，提升評估同埋抵禦經濟風險嘅能力。旅遊加跨界融合成效顯著，持續豐富澳門旅遊元素。中醫藥科技創新與產業化同步推進，帶動產業高質量發展。現代金融業持續完善法制建設同埋業務創新，債券市場、基金業務穩健成長。高新技術產業作為新興動能，逐步培育新嘅經濟增長點。會展商貿以體質增效同埋品牌建設為重點，不斷提升國際認可度同埋城市影響力，拓展合作，融入國家發展。澳門正以全新姿態融入國家發展大局。澳琴一體化建設取得重要突破，產業協同聯動發展顯著增強，粵港澳大灣區合作持續深化，促進區域協同發展，做好精準聯繫人角色，豐富中葡平台功能，深化國際交流合作，以實際行動同埋發展成果，向國際社會講好中國故事嘅澳門篇章，為國家高水平對外開放貢獻澳門力量。2026年係國家15規劃嘅開局之年，亦都係澳門35規劃嘅啟航之年。喺國家嘅大力支持、行政長官嘅領導下，經財團隊將堅持高質量發展與高水平安全並重，以全力拼經濟、最力拓多元、積極為民生、創新謀長遠為主軸，立足於一中心、一平台、一基地嘅定位，助力澳門特區社會經濟穩步前行，書寫更加繁榮美好嘅未來。